好，我们这节课上一节课的内容就是涉及到了一个 MD5 算法，还有它的一个 C 加就是 DES 是吧 ？DES 的一个C 加压层的一个实现。如何用 C 加压去实现？那么在 Open 是吧 SL 是吧这样一个算法当中就有详细的一个文档是吧？那这个文档的话，不知道大家下去有没有去看啊？这个话一会儿老师有谁发给大家什么，大家可以下去看一下。那这里面的话，它又包含了一些内容是吧？包含一些内容。这个大家可以去网上去搜是吧？网上去搜，然后去找是吧？比如像是吧一些算法是吧，在这里面它都会有是吧？都会有。也就是说一种标准的算法，这样子多种多模是吧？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下面这些我们到时候会去看一下是吧？带大家去看一下，还有 SSL 是吧 ？SSL 啊，这样一些是吧？内容是吧？大家都可以去看，可以去看。RSA 是吧 ？RSA 还有 SESS 是吧？下面这里的话，我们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一些算法。也就是说，这些算法，一些标准的算法，大家要知道，大概要了解它是怎么去实现的啊。如果大家后面分析多了，大家就会了解它怎么实现。目前是吧？大家才刚接触算法的话，你现在要知道的就是有哪些算法是吧？那或者说这些算法一般在什么情况下会使用？像对称算法是吧？对称加密算法，它一般用于加密内容是吧？也就是说，对一些数据进行加密。然后非对称加密算法呢，它一般用于密钥的一个加密，也就是说，我们对称加密算法当中的密钥是吧？我们可以用什么？非对称加密算法对它进行加密是吧？那有哪些非对称加密算法？有哪些对称加密算法？还有哪些消息摘要这样些是吧？函数是吧？这样一些函数。那闪念函数的话，前面也已经给大家说的比较清楚了。基本上以后我们讲证书是吧？它也是基于这样一些算法来实现的。也就是说，证书当中它融合了很多算法，融合了闪念函数当中的一些算法，也融合了非对称加密算法，还融合了我们的一个什么对称加密算法。它的分工基本上就是这样去分工的。一般我们都不用什么 RS 就是什么非对称加密算法对这个原数据是吧？我们的数据进行什么直接进行加密。一般我们采用都是对称加密算法来对数据进行加密。这个的话大家要了解。以后你去分析的时候，你基本上就可以大概的什么知道它的一个流程和一个作用。那这个就是 Open 什么 SSL 的一个算法。下面我们用加 IDX 工具给大家打开一个，前面有给大家讲到的，但是那个时候给大家说了一种了。那这节课我们再来说另外一种算法。其实 IES 的话，它和我们常见的算法是比较相似的，是吧 ？IES。这个的话，不知道大家下去有没有下去看了？没下去看的话，这节课就来看一下，是吧？DES 是吧？是 DES 算法。那这里面的话，大家就是已经基本上给大家介绍完了。那在这里面的话，我们再来回顾一下，是吧？那 Base 64是吧？大家会发现它这里也提供了 Base 64加密和解密。那 Base 64的话，这里大家应该把它算作成编码是吧？也就是说，对我们的一些数据进行编码和解码的一个过程进行编码和解码的一个过程。那它这里直接调用的 Base 64第一块这个方法是吧？来进行什么操作的？下面这个也是差不多了，大家会发现是吧？也是差不多。这个是直接调用又一个死菌出来对象，然后在里面加了 Base 64这个类里面的一个方法是吧？调用这个里面方法，然后对它进行解码是吧？对它进行解码。上面这个就是对它进行什么
这个是解码的一个操作，那么下面这个编码的一个操作是吧？编码的一个操作，这个编码就是编码格式啊。这里未加密的文字，这里应该是你编码了一个文字，编码了一个文字，后面这个编码的话，指的是你编码的一种格式，你是 UTF-8 还是其他模式？那在安卓当中一般是吧，我们用的都是 UTF-8，所以说这里编码的话，我们一般都填的是 UTF-8。这个库大家可以下去直接使用啊，可以下去直接使用。IDS 是吧？我们 DS 是吧？大家这里的话只用了简单的一种 DS 算法是吧？上节课给大家讲了有密钥的情况下是吧？有密钥，像这种的话它是没有抹掉了一些东西的。我们的 K 是吧？大家会发现 K 值是吧 ？K， 它这里有计算一个 K 啊。那这个 K 是怎么来的？大家会发现它又一个 byte 数组是吧？又一个 byte 对象出来8是吧？进行操作。通过它是吧？它这个对象把它这个数组填充进去 DES 是吧 ？DES 获得返回一个什么密钥 K 是吧？返回这 K 给它。一般我们的 K 的生成过程是吧？大家会发现我们传的可能都是字符串是吧？字符串，比如我们指定一个 K 值1 2 3 4 5 6 7 8是吧？这样一个字符串这样一个字符串。那我们就可以对它什么去指定好这个字符串之后，我们就去什么在这里面去生成是吧？然后把它填充进去，然后通过把字符串转换为什么字节数组，然后 get bytes 是吧？就是首先用这个方法把它转成字节数组之后，我们再把它转换相应的一个钥匙，那这在上一节课的文档当中有给大家详细的讲。那我们来来了解一下 IDS 嘛。我们来说一下 IDS 的话，它就是什么？大家可以看一下 IDS 这里也是比较简单是吧？那它有个要加密的文字，你的密钥是吧？密钥要解密的是吧？文字是要解密文字，但是这里乱码是吧？乱码，要解密的乱码，这里说乱码是不对的，不是很恰当啊。这里 IDS 是，然后我们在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是。整个里面我们来看一下 IDS， 首先它这里面有一个什么计算器方法是吧？计算器方法有字节有 string 是吧？有字节字节数组两个参数都是 string 类式。那这个有什么？大家会发现这两个方法是吧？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就又一个 string dir是吧？指定一下类型是吧？指定一下类型，然后下面的话，像这个方法是吧？大家会发现它在下面实现的，还在这里。这个的话也是我们比较常见的，像这里 to_hex to_byte 是吧 to_byte 就是字节是吧？这个我们还是比较常见吧？大家会发现这种一般在一些格式化当中我们会用到这样一些类型的，也就是说格式化当中会用到类型。也就是像前面我们分析的那个4399这个游戏当中，大家可以去观察一下它有没有这样一些数据存在是吧？大家会发现它有 do_byte 是吧 do_byte for_hex 是吧 to_hex， 那这里就是进行一些什么格式化的一些处理是吧？还有 from_hex， 下面这个也是一样的，是 K 是吧？生成的是一个 K， 那对应的有加密是吧？有一个什么加密和解密。下面这个EN9就加密，上面这个就是解密。有一个方法它传的是字节是吧？传的是字节。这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传的就是一个是吧？字节，下面是字节。第一个这个什么？就是传的是两个字节数组，上面这个也是什么？加密什么？解密。然后我们往上看，这个也是什么？加密是吧？加密它是字符串，对应的是解密。所以说我们在这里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是如何去使用的。那它这里调用的时候，就直接调用的是字符串，直接传字符串进去，你传一个字符串密钥进去就可以了，是吧？你传一个字符串密钥进去就可以。IDS 是吧 ？IDS 这里是吧？大家会发现它的解密是吧？都是传的都是字符串，这就比较简洁了是吧？比较简洁。
那后面我们遇到了可能它这个密钥的话是吧，它是有 K 是吧 ，K 去生成的，有个密钥库，通过密钥库去生成的啊，通过密钥库去生成。这回顾一下前面内容，然后我们再来是吧看。我们这里的话应该是这个文档是吧？这个价包是不是大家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去分析，以后 Base 64是吧？第一 core 是吧？大家可以去把它导进去就可以用啊。当然，在 JDK 1.8的时候，它已经原先的版本当中 ，JDK 当中它是不支持 Base 64这种编码这种算法，后面才支持的，在 JDK 1.8当中才会支持。所以说，大家如果要用里面的提供的也行，那你也可以什么，也可以什么把这个价包导进去，也可以把这个价包导进去。那这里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实现，回顾一下这节课就是回顾一下前面内容而已。给大家讲另外一个知识点。上节课我们知道了，给大家说了 Base 64算法的一种 C 什么 C 的一种实现。其实 Base 60算法它和 Java 层和什么 Java 层的实现和我们的用 C 加加还有用 C 的实现是什么区别是吧？实现的一个区别还是不是很大，是吧？区别不是很大。但是如果是其他一些算法，如果在 Java 层和什么 Java 层和 C 加这些实现是有区别的，用 C 下来写一些算法是比较方便的。大家会发现 C 下的话，它支持很多算法，是吧？你想写很多算法的话，你可以说用 C 下来写，它是比较简洁的，是吧？很方便。如果用 C 或者用 C 加加来写，那你可以用它提供的一些库，是吧 ？C 加中提供的一些库来写，那会简单一点。如果你要从头写的话，那就比较复杂，是吧？从头写就比较复杂。然后这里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操作，是吧？看它整个的一个操作，它加密的一个过程，是吧？加密的一个过程，加密的一个过程。那这里的话，大家会发现下面这个就是一个 LV 向量，是吧？LV 向量，这里就是它的一种模式。在这里再给大家强调一次 ，DES 是吧 ？CBC 然后 PK 是吧 ？CS5 pending 是吧？那这里这个指的是你填充的一种模式 ，CBC 也是一种你指定它以哪种模式去进行编码，是吧？进行什么加密，是吧？进行加密 ，CBC 这种叫这种模式，是吧？那还有此外 CBC 这种还有其他有些方式，是吧？大家也要下去记一下。DES 就是指定算法，这个字符串大家不要把它写错了，写错了就运行不起来，是吧？写错了就运行不起来。那这里的话，它用到了一个密钥工厂，是吧？密钥工厂声明了一个 DES 的密钥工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如我们想的一样，是吧？如我们想的，这里是数据，是吧？然后我们知道这个是向量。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是通过密钥工程来生成我们的一个密钥来生成我们真正的一个密钥。那说实话，加密构造器是大家前面这个参数基本不变。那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密钥，那这个就是它一个向量，是吧？就是它一个 LV 向量，是吧？就产生那个 LV 向量。上面我们声明的。那这里大家会发现，这个密钥是我们人为的去完成的吗？不是啊。这里我们能发现，这个密钥的话是由密钥工厂去生成的，也就是说，不是由我们去完成的，是由密钥工厂去完成。那这里 DES 是吧 ？DES 这个大家可以下去记一下，可以下去记。像 DKS 是吧？大家在什么，在这里就用到了，是吧？你把这个是吧，加密是吧，具体的加密构造器的一个特别的一个密钥是吧，放进去。那这里我们来看一下，在这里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密钥它是什么构造，是吧？构造方法，它构造方法这里面你要传一个密钥进去通过什么 get base 转换一个字节书手，也就是说我们指定的密钥一般都是字符串的。
密钥进去，然后进行操作之后变成一个什么转换为一个什么字节数组是吧？生成一个字节数组之后，再进行一系列操作是吧？把它最后转变为一个 key 是吧？一个密钥。那密钥的话，在 Java 当中有个工厂是吧？它生成对应的一个密钥库是吧？一个 key 值。那这个就是我们所称的钥匙啊，就是我们想要的一个钥匙啊。这里就是初始化加密我们的一个构造器啊，完成加密。下面的解密基本上也是遵循下面的一个步骤，它和我们上节课给大家说的一个什么算法是吧？就是大家一个什么自定义算法也是差不多的啊，顺序是差不多，代码也没什么大的一个变化，没有一个什么大的变化。那下面的话，我们来回顾，接着回顾一下我们前面说的算法是吧？大家刚才说的模式啊，这里就基本上给大家说完了。而且大家知道有一些流密码同步的流密码，自同步流密码，对称密码体制当中，大家其实这个对称密码体制可以把它去掉，就是对称什么算法，对称算法啊，这里我们也把它去掉，免得每次都会说的不是很明确，是吧？那这里大家会发现，它有几种格式，一种是流密码，还有一种是分组密码。如果是大家有时候会遇到一种叫流密码，为什么说它是流密码呢？一般在流密码当中会出现 Java 层是比较特殊的，它会出现是吧 output string 和什么 input string 啊，这些流的一些处理是吧，一些类是吧？如果大家发现有在什么密钥或者说算法当中出现这样一些类的话，你可能要考虑它是以流密码这种形式来进行操作的。SEL2C4 是吧？2C4。然后下面我们目前我们遇到的就 DES 算法 ，DES 这个网址的话给大家看一下吧，它是三重 DES 加密算法。好，大家会发现在这里的话，我们来访问一下是吧？比如它的密钥啊是12345678901234566，然后这里我们要加密一个字符串，我们选择加密一下，比如我们随便写一个数据，我先把上面这个删掉，比如老师要对这个进行一个加密是吧？对老师的一个昵称，这样一个昵称，或者说昵称什么，然后后面跟上老师的一个密码账号吧，账号就1234566，然后我们对这个进行什么，用什么 DES 来进行加密。那这里我们说的是在线的三重是吧 ？DES 加解密三重。加密解密算法MDF 在线是吧？加密 SH 在线，还有 Base64 在线 IES 是吧？三重 DES 中文域名在线转码是吧？那这里的话，除了老师说过了，还有正则表达式，正则匹配是吧？大家应该也知道正则匹配这样一些算法，还有文件质是吧？文件进制是吧？这样一些加密算法。文件进制，这个是比较多的，比较多。下面的话，我们来演示，我们来选择什么加密啊？这里密钥的一个偏移量的话，你可以选，是吧？如果是若选非 ECB 模式的话，请输入什么密钥偏移量，否则默认为1234566这一部分内容啊。那这里的话，老师这里随便输123什么456789123456789。然后在这里的话，我们加上 ABCD EF
也就是说在这里我们加上了这后面什么刚好是多少位了，大家会发现刚好16位是吧？又不小心填充到了。那补码名式啊，我大家可以在这里选择。那一般大家会发现我们在Java当中用到是 PKCS5 判定。那这里说的就是它的填充是吧？你选择什么方式来进行填充？我们选择这种方式。大家会发现我们就出现了这种数据。那这里是结果字符串，如果我们是十进制的话，我们选择加密。加密之后得到10进制是吧？16进制就是这一部分字符序，这一部分数据。那这里说的就是3重 DES 是吧？3重 DES 这个网址的话，大家可以下去关注一下是吧？还有其他一些再加密什么解密算法类是吧？还有查询类了这样一些，这个大家可以下去关注啊。这个网址大家需要的话，老师可以发给大家。我来网址啊，这里把这个网址发给大家。当然，这个网址大家可以点开去看一下，去尝试一下，或者说你也可以自己写一个工具。然后如果大家要自己写的话，首先你要对什么？你要会一点编程的。其次你还要会什么？你还要什么？会什么？这个算法是吧？3重 DES 算法的一个编写。那一般如果大家不是很特别需求的话，只是需要解密一下是吧？那你可以直接什么这样去进行解密啊？直接这样用这个工具是吧？在线的一个工具来进行解密，这个是比较好用的一个比较好用的一个。除此之外，当然还有很多其他有一些第三方的一些什么加密解密这样一些平台是吧？还有这里的话还有其他一些工具啊，一些工具也比较常见，看一下老师这里有没有啊？没有的话，可能就要大家自己下去找啊。还有老师发给大家那个什么一个工具助手啊，就是虫虫的一个联盟的一个工具是吧？那个里面就有相关的一些加密算法是吧？有相关的一些加密算法，然后封包的解密综合工具。这个是吧？它就涉及到文本进制的一个转换，代码的一个自动对比是吧？这些就是它的一些数据是吧？这些数据。除了这种之外，当然其实还有其他什么浮点数的计算这样一些工具。那这个的话，大家如果要涉及到浮点数的一个计算的话，也是比较方便的，是吧？也是比较方便的。其他一些工具大家就可以自己下去找，那个在虫虫工具包里面有涉及到一个加密的算法，加密的一个工具，但是老师这里好像没有，或者说老师已经把它删了，没有删就是这个是有哈希是吧？哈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有 MD5 哈希 C2C 是吧？还有一个HES 贝森64HES 贝森64，其他的就大家自己下去找还有一些工具大家也可以下去用目前我们遇到了就差不多常见的算法这一块，大家就熟悉它的一个实现就行了。像 DSA 是吧 ？DSA 是吧？还有 ECC 是吧 ？ECC。DSA 的话，ECC 这些到时候大家都可以下去了解，都可以下去了解。Open 什么 SL，Open SSL，还有这个一般Java当中都支持了这个证书X.509这样一个证书。这个是回顾前面的，因为我们已经分析完了一个4399这样一个软 APK 是吧？4399这样一个游戏和 APK， 那大家就要去回顾一下，看这个里面我们用到哪些知识数字证书这一块我们还没有讲浮点数计算。有时候它会误报这个不管那么多。
360的一些问题啊。还有大家如果有些工具的话，大家是没有什么问题啊，但是它运行出来可能会出一些问题。在这种情况下的话，你可以添加信任，或者说你直接把这种安全软件给关掉就可以了。那算法这一块我们就回顾到这里啊，接下来我们讲另外一个软件。